这个世界是谁变的呢？是自己变的。这是自己的业力，又是大众共同变的，这叫共业。自己一个人变的呢，叫别业。别业跟共业是重叠的，不相妨碍。所以这个世间呢，每一个人世间不一样啊。我们看到都是一样，沿着共业，共业里头有别业。怎么知道不一样呢？同在一个境界里头，感受不一样。你比如8月15的中秋夜，大家来赏月，赏月每个人心情不一样，每个人感受不一样，那是别业。看到外面景象是一样，这是共业。共业跟别业也交叉在一起，重叠在一起。所以佛才告诉我们佛经上比喻常说过人吃饭，过人饱过人生死，过人了。个人修行，故故圆成菩萨道。